全自动称重液体灌装机是现代工业自动化生产中的一种高效、精准的灌装设备，专门用于液态产品的定量灌装，一般应用于食品饮料、日化用品、医药、化工等多个行业。灌装机高级称重系统，采用高灵敏度电子秤和重量传感器，结合先进的控制算法，能实现对液体产品的精准计算，确保每瓶在灌装量的一致性和准确性，满足高标准的计量要求。灌装机全自动化操作，从瓶子的自动供送、运费、灌装、封盖、提标、司法到食品输出，整个流程实现自动化作业，也会提高了生产效率，降低了人工成本与人力误差。灌装机设备通常采用模块化结构，便于维护和升级，可以根据生产需求更新模块，如增加灌装头数量，以试验不同生产规模。应用领域全自动称重液体灌装机广泛应用于各类液态产品的灌装，如饮料、酱油、食用油、化妆品、药剂、化工溶剂等。